簡單野味小菜：15g 黃冰糖，拍碎，大火熱鑊，以下3湯匙油，油熱轉中火。15g 碎冰糖，15g 薄薑片，20g 蒜瓣，煮至冰糖融化約3分鐘。25g 豆豉，650g 雞腿塊，煎至雞肉變白無血色，約4分鐘。60ml 花雕紹興酒，1湯匙蠔油，1湯匙生抽，1茶匙老抽，1茶匙鎮乾醋，炒勻，蓋好煮8分鐘，中途翻動。150g 洋葱塊，蓋好煮多1分鐘。15g 青葱段，炒1分鐘就做好啦。